最近大家也知道嘛，这个羊肉卤的话题很夯嘛。那今天就是肯定要来应景一下。我今天煮这款羊肉卤是那个如意的羊肉卤，这是在网络上也是非常有名的。然后这个是3到4人份，看起来感觉就很过瘾。现成的汤头搭配火锅料，直接一锅完成，舒服，很香的。肉的部分我觉得非常好咬，它的骨肉非常轻松就可以分离。中药的红烧汤头温润不燥，也没什么腥味，一年四季都适合，就好好吃哦！天啊，停不下来，真的是会想要一直吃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就是如意的羊肉卤啊！如果你也喜欢这一味啊，来吧，现在在团购当中，截图扫描 QR code 或者私讯我把团购的优惠链接传给你。当然，这个一年四季都可以吃，想吃就吃，好不好？放在家里的冰箱啊，一点也不占空间，舒舒服服。